瞄准时机，远景迅速将门打开，冲进屋内。啊，小龙，小龙，快！来过来，手不要动。房间里的人被吓了一跳，其中一个女子还想溜。来，等等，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。来，你等一下，你先。手机在哪里？你的手机。通通被远景逮个正着，一个都逃不掉。20号，警方持搜索票前往毒品通缉犯家中，查获一款相当罕见的毒品——飞行者巧克力。由于这是在巧克力内加入高浓度的萃取大麻素，效果比起直接吸食大麻烟来得更加强烈。在外籍人士带回国内后，已经在国内的大麻圈盛行。不要动，警察，来坐，手机烟放桌上。这是什么？彩虹烟。警方不仅在 KTV 搜出173包的新型毒品咖啡包和彩虹烟，还有飞行者巧克力，毒品又换形式出现，毒巧克力对民众危害大，警方将深入调查来源以及流向。而宜兰警方缉毒不止这一桩，另外也在壮围乡查获毒品喵喵的制毒工厂，查扣184公斤的三级毒品，甲基卡西酮的半成品，49公斤成品，还有572公斤的制毒原料。在之前啊。配合我们宝山还有台北市等单位，在我们壮围地区啊，有查获近10亿的喵喵毒品工厂。警方大阵仗进行闭锁式扩大扫黑临检，遏止黑帮势力扩大。TVBS 新闻简大成、何云婷宜兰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